广西艺术学院，坐落于人杰地灵的广西壮族自治区南宁市。青山绿水的壮象不但孕育出独特的地理风貌，同时也富含着壮族人民丰富的人文情怀。自古以来，万物始入于门，门往往被赋予了象征的意义，而校门则可以体现整个学校的精神风貌。这个校门实际上就是人的脸面，对吧？这个你比如说中国的形象在哪里？天安门，是吧？它放在我们的国徽里面，一看到天安门就想起，哎，这是中国的。那这样同样的，就是一看到艺术学院的大门，哎，这是艺术学院的。所以艺术学院的大门就实际上是学校的脸面啊。随着学校逐步稳定，为了更好地迎合学校的新面貌、新发展，学校制定了一系列的目标和计划。而改头换面的重中之重，就是重新修建校门。在广西艺术学院成立60周年之际，学校决定把校门的设计与重建这项光荣而又艰巨的任务交到黄文宪教授的手中。学校建成60周年的时候，也就是大约是1997年的时候，学校也决定把原来的这个老门做一些改造啊。原来的门是这样啊，这个是97年以前的这个学校的大门啊。以前大家如果了解了这个，就像机关大门啊，就是一个横过去，两个柱子立起来啊，这讲就比较普通的一些机关大门。那后来我就想象，我们艺术大门啊，艺术学院的大门应该怎么做啊？那首先它要有艺术的感觉啊，艺术在一般人的心里就是应该说是比较活跃的，是吧？这个艺术学院的教学啊，艺术学院的这个从事的文化创作，它需要一点创新的理念在里面，所以我就设计了，当时候有些与众不同的、特立独行的一些想法啊。我们为了衬托这个校名，我们用了一个横的这个图形来衬托这个学校的校名，然后这边呢就呼应做一些竖形的图案，这种是分散的，是吧？就是三个图案，这边是一个长条的图案啊，互相的衬托，给它形成一种丰富的效果。时光荏苒，80年过去了，随着学校的发展，校门也经历了几代沉浮、几代风雨。在一次次的改造中，广义人始终坚持着在传承中创新，在创新中传承。那时的广西艺术学院条件艰苦，办学环境恶劣，师资力量薄弱，重重困难都成为了广西艺术学院发展的障碍，但这并不能阻挡广义老师和学子的求学之路。我来的时候，广义就刚刚从西乡堂搬出来，那个时候礼堂也没有，宿舍呢是一个大草棚，位置就现在在舞蹈系的练功楼那里，我们是住在大草棚里面。我一看是草棚吧，真正的草棚，而且进去以后拉了一个布幕，一边住女的，一边住男的，我当时我都哭了。那个时候呢，门口那条路呢，就是我们上声乐课，老师就在那栋黄房子。现在这栋房子已经没有了，拆掉了。
那从硬件上说，我来的时候我们学校里头可以说破破烂烂，一进这个学校的大门，那个左手边，就是现在的那个也做那个证券公司的那个大楼的，还有那个再往前的是，那个墙上爬满了那个植物。这个楼址原来就是两层的一个红砖的小楼，就在这上课。前面有一片空地，就图书馆啊什么的。这个楼还没有，原来这一片都是操场，这个楼没有，这都是操场。当时我记得老师大概有80人，那学生有多少呢？学生估计300多人，整个学校老师可能有将近200人，但是学生呢600多人，所以那当时候是非常安静啊。广西艺术学院是以1938年在桂林建立的广西省会国民基础学校艺术师资培训班为前身，后于1958年发展为广西艺专，直到1960年更名为广西艺术学院，由专科学院升格为本科学院。同年迁入南宁市南湖北岸的广西教师进修学校校址进行办学。走过了80年的风风雨雨，春去秋来，日月更替，广西艺术学院以昂首挺胸的姿态跨过了一个又一个艰难险阻，以崭新的面貌出现在人们眼前。但在老一辈的广义人眼中，最初的回忆依旧历历在目。琴房也非常少，都是就现在留的最后一家那个样子的木头琴房，现在不是有意识留了一个那样的琴房，让大家有记忆嘛，历史的记忆，就留了最后一个。所以我们当时哪怕是教出一些很有名的学生啊，像我自己教的很有名的学生就是唐佩珠啊，还有关燕英，还有现在也留校的杰斌老师啊，也退休了的，他们那个时候都是在我们那个木头琴房培养出来的。我们的院长，我们来的时候院长是满千子的，来的满千子院长啊，满千子院长呢，他是很热爱民族音乐啊，所以他自己授课，自己办了那个什么桂剧的一些唱段呢、彩调一些唱段呢、他自己搞的挺好的。一汪南湖水，一方红楼丽，踏着朗朗的琴声，伴着轻描的画笔，广西艺术学院用它最本真最纯粹的魅力吸引着每一位有梦想的年轻人。因为我们生活在广义啊，也有很深的感情了，那已经20多年了嘛。那这样的话呢，广义在我们来进广义的时候，实际上是一个觉得蛮神秘的一个地方，觉得哎呀，这个培养艺术家的地方，哎呀，我能进去该多好啊，有这么一个向往的这感觉。所以艺术学院对我们年轻时候是很有吸引力的，特别是从艺术学院，这个以前我们小时候也，因为我们就在南宁长大嘛。去经过艺术学院，哎，听见里面有歌声，有琴声，那这是第一印象，哎，好，很好听，是吧？第二个，有时候我们去艺术学院看，也有展览，美术展览，因为你知道这个童年的记忆里面很重要的一个，不管你是以后学不学艺术，涂鸦你是肯定会的，哈哈，小时候大家都，这个。儿童的心里面都会把自己想象的东西变为一种可以表达的东西，
无论你在墙上画，在地上画，它都是一种艺术梦想的这个开启嘛，是吧？那艺术学院给我们印象就是这样。当自己进入艺术学院以后啊，那当然说这已经是我们自己的家了，是吧？我们怎么在这个大家庭里面成长？然后呢，通过我们自己的一些艺术的练力，然后呢，就是培养下一代的学生，所以这个当然是既兼具又光荣的事情了。如今，广西艺术学院已发展成为一所在美术、音乐、舞蹈、设计等学科优势明显、专业种类繁多、方向明确，形成了较为完备的高等艺术教育体系。2017年，由中国科学评价研究中心、武汉大学中国教育质量评估中心联合统计发布的2017年艺术学学科门类大学排名，广西艺术学院名列第十名，广告学专业名列第八名。在不断发展的背后，广艺人秉承着亲爱京城的校训，利用广西艺术学院独特的地理环境，把创作和民族文化紧密结合起来，走出国门。要传承我们中华民族的一些历史文化，要介绍一下世界，这个文化艺术的一些新的理念，然后通过这个中外这个文化的碰撞，来带动我们新的教学体系的完善。千年伊始，万象更新，伴随着东盟进驻绿城南宁，广西艺术学院迎来发展的大好时机。自身不断的积极进取和如今得天独厚的优势，使广艺以更好的面貌出现在国际艺术大舞台上。回望今朝，广西艺术学院已经走过了80个年头，在风风雨雨中凝聚着历代广艺人的奉献和成就，而这种广艺人的精神也会不断地传承下去，在对外的道路上开创属于广西艺术学院的新篇章。